那段过往、啊，其实没有几个人真的知道。包月剑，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一定知道。妖兵、啊、的面轮本可以将利气彻底斩杀，可他没有这么做。为什么没有这么做？ 月光体内戾气，反令月光伤势更重，只怕未等戾气清除，月神就会先行殒命。更危险的是，月神灵力每弱一分，那戾气便强大一分。万般无奈之下，月神要求药灵亲手斩杀自己，要彻底消除戾气，月光必亡，别无他法。 老林不愿月神魂飞魄散，为三界重归太平，为保月光神元不灭，他决定以命相搏。暴雨前。 正是如此。你在干什么？你这样杀不死他的。我不能用命轮，命轮会让你灰飞烟灭。我不能让你消失，所以，我拿了你的剑，他会保住你。 被暴雨剑反噬而死，我也要让你活。No! 被镇压，暴月剑也被封印，药灵也因反噬之上陨灭。啊！倾尽全力的那一剑，将月光上升的心劈作两半，一半沾染戾气，震于四季碑下；另外一半，保留月光神识的清明之心，化作歌儿。月光因此不亡。 而他最终没能等到歌儿化形，至此三界再无药灵。因他的一丝爱念，离奇苟存万年；而歌儿，也因这一丝爱念而生。 竟然是这样，所以耀灵并未选择杀月光，而我能遇到洛哥，也是因为他这一丝爱念。六少，现在只有你可以拯救三界。可我连神元封印都解不开，还要我怎么做才行呢？六少。 你来到仙居，一定不会是偶然。从你踏上仙居，我就觉得，仿佛是他回来了。万年时光蹉跎，他似只离开了一霎。仙翁。